我敢打赌，99%的人都没吃过的一款水果。这个就是我们产地的凤腿牛奶世家。来，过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熟了啊。这个果子轻轻的按压软了，就代表它已经熟了。屁股后面有一根棉线，咱们给它抽出来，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这个水果也是世界上最甜的水果，吃起来软软的、糯糯的、香香甜甜的，糖度特别的高。如果你看着稍微有点食欲，来我直播间带一箱尝一尝吧。都发这么好的。